以前我们小学的时候要走去学校的一条路，现在已经由于旁边的田也很少人种，这边很少人走，现在这个杂草已经丛生。这下面其实有一条路的，这里有一条路，可以看这个方向，这里有一条路一直出去到外面，现在已经长满了草，然后我从这里走过，居然发现这里有一个鸟窝，然后我从里面看，居然发现里面有2个小小的鸟蛋，不知道是什么鸟，可能是小麻雀还是那种小小的鸟。哇，现在已经变成这个样子了。现在我想从这里走回去都不是很容易，要把草拨开才行。再看一下我们这个里面有2个小小的鸟蛋，可能像手指头那么大一个吧。好的，谢谢大家的观看。